了多久。其实病毒的存活是有一个时间的限制的。那么一般来说的话，我们这个病毒大家知道，它对在耐冷而不耐热，也说在20多度的空间温度下的话，它其实存活不了多长时间的。而对于在冷的时候，可能它有些多，它认为可以到几天的时间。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它存活这么多久，并不代表它就有这么大的一个致病力。一般来说，24小时以后，认为这种病毒的致病率就已经是明显下降的，也就是它的传播性、传染性就没有这么强。虽然它是活着的，但它已经成了一个弱小的病毒，而不是最开始的强大的病毒。专家提示，一般情况下，病毒是耐冷而不耐热的，其实在20多度的时候，它就存活不了多长时间了，而在冷的时候，它可能可以存留到几天的时间。